创意理财尽在运通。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准时收看台股直播，我是高维旭，十点半到十一点由维旭替各位做一个看盘解盘的服务，那提供给大家一些参考的建议。加入 LINE 你会得到一些我的比较独特的看法，会跟其他的你看到的 LINE 里面的资料会有一些不一样。来看一下1月13号，我跟我 LINE 里面的朋友们报告智慧音箱这个产业，美绿、利基、新唐、良威、羚羊、群光、华丽、智深、群电，这是看好的，这是看好的标的。今天呢大盘目前是跌22点，可是呢这些的智慧音箱呢这两个礼拜开始做一个发酵，今天他们的个股是做一个轮动的，轮动的包含你看一下4698的利基涨 4.51% 创新高，那也有回档的，回档的是什么？美绿创新高之后拉回，还有什么6412的群电今天创新高，好，所以投资朋友，包含6290的良维还是创新高，这些都是在我哪里？这资料在哪里？都在这个 LINE 上面，都在 LINE 上面，资料都在这里。我在什么时候讲的？1月13号周末的时候，都在这里，投资朋友，美绿、利基、新唐、良维、群光、华丽、智深、群电。这个族群呢今天还是持续比较强势，变个股轮动表现，变个股轮动的表现。所以这个加入 LINE 没有好处，它当然对你来说会有一些的帮助，会有一些的帮助，但是投资朋友把手机拿出来吧，不用太犹豫了，加一加对你来说会有帮助的，包含行情路况看法也是一样哦。今天跌23点，我的看法怎么样？我跟投资朋友报告还是往上，看法不变，看法不变。我之前就跟投资朋友报告了，先讲12月20号请你出场清空股票，下跌避开破底，可是在破底的当下1月3号1月4号1月7号请你把之前卖掉的现金重新进场布局，什么是多单还是空单？是多单，请你布局多单。然后在这一段1月11号我跟你说走平之后行情路况将上扬，走平会做一个狭幅整理，会做一个狭幅整理，看法有没有改变？不会，因为今天小幅拉回量缩，但我又改变看法了，没有，它就是往上，它就是往上，请你还是要偏多操作。大方向也跟你讲了，我绝对不会因为一天的涨或是一天的跌而左右摇摆看法。为什么我可以这么坚定？因为我懂得进化自己的看盘的方式，我看的东西都不会是技术面你找得到的，或是你用指标可以长时间去做验证的。长时间做验证在这里啊，这叫做我长时间做验证。7月25号8月30号9月26号10月19号12月20号长时间的验证啊，一定要提出证据啊。我拿你证据投资片我看，12月20号的近期的卖点是往下，10月19号的反弹将结束传真稿，9月26号短线间高点，8月30号将拉回，7月25号留意强中指变，后来发生土耳其金融风暴。投资朋友，这些绝对不会是技术分析你可以事先发现的，也不是指标你的指标可以事先发现的哦。我懂得进化，所以我的看盘方式会跟别人不一样，包含最近我跟你说走平之后将上扬，就是如此。行情有没有结束？我跟投资朋友报告并没有结束，
而且我都预告在前面了哈，希望你都可以做一个合理的交易动作，合理的交易动作这非常重要。所以投资朋友，看清楚我的 LINE ID， 看清楚，这是我的 LINE ID， 你可以把手机打开输入 LINE ID， 或者是把 QR code 打开直接扫就可以了哈。这些部分会给你报告，包含产业的看法以及大盘的方向，我的看法都会在上面，而且都是一致性的，不会给你忽多忽空。而且我很少，我几乎是不用情绪化的字眼去跟你讲大涨赶快跟上，或是大跌赶快放空那种很耸动的字眼。所以有些投资朋友看我的 Lite 的资讯，也许会觉得好像很无聊，因为我的用字遣词不会很耸动。可是我跟你讲，因为这样不耸动，因为平常心，所以你才有可能赢钱。因为我不用耸动，因为我充满了自信，所以我才告诉你，交易它就是一条漫长的路，你找到一个好的车队，加入他的车队也是有办法在这个山路上好好的开车享受风景。讲个股好了，在1月3号1月4号1月7号，我请你要偏多操作，我有推荐个股，个股有涨有跌，一样跟投资朋友做推荐，没有跟投资朋友说每一周换五档，每一周换五档。投资朋友，你想想看，你的老师里面，在你推荐的股票当中，有没有每一周换五档的？你想想看，一周如果换五档股票，一个月有四周，他就换了20档股票。你是法人吗？你有这么多钱，可以买20档股票吗？啊，每一档买几张？买个一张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的看我的分析包含个股，我都是固定的，而且是连续追踪的。如虹告诉你，1月3号在350块，具有波段上涨的条件，后来到360块。台达电一样是1月3号推荐的，我说有波段上涨的条件，当时在130块，后来涨到150块。然后我跟你说，板卡族群大家已经遗忘它很久了，可是我跟投资朋友说，板卡，我认为它是今年的黑马，它有机会。比特币在3500块到4000块做一个打底，比特币的平均成本看各国的发电的那个电力成本不一样，大概落在4500块到5000块美金左右。所以只要打底之后，往上回到4500块到5000块美金的时候，这个利多的产业的消息啊，挖矿的诱因又会开始重新点燃的。所以比特币应该会是一个所谓的今年的黑马，板卡族群就是如此。汉讯我跟投资朋友说，做有波段上涨的条件，你看哦，慢慢的就上去了。讲的时候在哪，在什么地方？在这里啊，在这里啊，慢慢的上去了，慢慢的上去了，慢慢的上去了。然后呢，你看今天汉讯有很弱吗？没有，它悄悄的增温哎，大盘是跌的哎。投资朋友有看得到吗？还有什么？我最近跟投资朋友报告，政策做多的题材啊，都市更新是一个长时间的大方向，但是都更来自于你要整合不容易，而且你的基地坪数要够大。在你基地坪数够大的时候，你才要帮他整合，但是这是旷日费时，一次就要10年以上，最不容易。可是都更是不是中央政策下来的？是啊，因为台湾有很多房子在30年以上，所以政府就做一个叫围绕型都更条例。在围绕都更条例的条件之下，是30年以上的公寓，你就可以去做一个出评，做一个耐震出评之后，你就可以进入所谓的围绕型都更。那这个东西基地面积小，然后这5年来是政府专门对于都更另外设一个叫围绕型都更一个条款。台北是有7万多户30年以上的房子，
投资者朋友想想，这个产业面、这个产业链、这个成熟效果会有多大的商机？台北股市有没有公司在做这一块？有，我只跟投资朋友强调，上药。第一个，他在做这一块，他有切入台北的微老都根，然后呢，净值呢股价低于净值14块，第三季已经赚了2.24元了，具有波段上涨的条件。但是站在这边股价在相对的低档区，我跟投资朋友报告，它也慢慢的上来了，它也没有让你失望。再来，昨天啊，应该是前天，礼拜六、礼拜日、礼拜一这三天，产业面比较偏利空的消息是什么？叫做风力发电，叫做风力发电。投资朋友，这昨天的新闻啊，过去有意退场风力发电股，恐会蒙尘，他想要退场，所以呢，包含了什么？包含了风力发电概念股啊，昨天可能会受到波及，世纪钢、中钢及中钢构卖压可能不轻哦，卖压可能不轻。我不会因为利空出来，我之前推荐的股票，我就当作我没推荐过。世纪钢一样跟投资朋友去做追踪，具有波段上涨的条件。时间关系呢，我们先进广告，广告之后我继续跟投资朋友说明我们如何去看待世纪钢这档股票。谢谢大家。地震了，怎么办？一趴下，二掩护，三稳住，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，请上台湾抗震网。运达同步核心操盘团队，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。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那个速拨02-8773-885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02-8773-8859，运达同步核心操盘团队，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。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那个速拨02-8773-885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02-8773-8859。运达同步核心操盘团队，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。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那个速拨02-8773-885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02-8773-8859。要钱，电也要钱，还要缴电话手机费。妈妈，我的学费不要钱。哪有这么好的事？因为有5岁幼儿免学费的政策呢。那私立幼儿园也有补助吗？念公立免学费，念私立补助15000元。哇哦！年所得70万元以下家庭，另有家额补助呢。要去哪里办呢？幼儿园就可以帮你办。快乐向前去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继续收看台股直播室，我是高维旭。昨天的最大，这次礼拜六、礼拜天、礼拜一最大的产业的利空，就是所谓的后续能源要退出台湾的风力发电，影响世纪钢、中钢、中钢构这个压力可能恐怕不轻，因为他们要重新预约哦这个部分。昨天你看到这样的新闻。然后你再看看别的老师的分析，大概都会跟你讲一个很保守的做法，它是最安全的说法哦，暂时不要碰，不要碰，等到好，确定好，好、哦、大势已定的时候要进场再进场，好、哦、要进场再进场，你大概听到的暂时会比较安全的说法，会请你风力发电这个族群呢，
就不要碰了。即便他之前有看好风力发电，可是在昨天他一定会告诉你。啊，我们再看一看，再看一看，因为政策转弯，所以呢，外资对于台湾的风力电厂开始会有一些些的疑问，他们可能要撤出，所以的之前炒上去的相关的供应链，可能也要再看一下营收是不是会如期的灌进来哈。这个说法对不对？对。而且你也一定也能接受，这个说法你一定能接受，所以大多数人会变成这样，必须输。我跟投资朋友报告啊，昨天我是怎么跟投资朋友说明的啊？我说这么大的利空，炒了三天，礼拜六、礼拜天、礼拜一，炒了三天。这种开盘啊，包含受伤最，就是冲击最大的所谓的世纪钢，应该一开盘就直接躺平了，而且是锁死的，肯定是躺平锁死。可是投资朋友昨天在10:30到11:00花一段时间跟投资朋友报告，世纪钢没有打开，打到跌停，根本连跌停都没有碰到。理论上你应该要到跌停板，因为这么大量，连续炒了三天，不管你在平面媒体、电子媒体、网络媒体，你都可以看到这样的新闻。它是不是应该跌停板才合理？但是昨天没有，甚至昨天在盘中结完盘之后，它还小拉了一段，投资朋友，有看到吗？这一根，昨天我是跟怎么跟投资朋友报告的？回想一下，如果没印象或是第一天看我节目的投资朋友，我昨天怎么跟你们报告的？台湾的电力来源啊，如果你今天不单单依靠核能发电，燃煤发电又造成空污的状况之下，你只有绿能发电、太阳能跟风力发电。所以风力发电绝对是政府要执行的一个政策而已，不会因此而停摆。反而昨天没有打到跌停板，代表一件意义。你应该做什么叫合理交易动作？你应该是做一个买进的交易动作，比较合理，比较合理。所以昨天你有买进的，你有听我的建议的投资朋友，昨天你基本上你已经脱离了成本区了，脱离你的成本区了，因为后来尾盘也拉上来了，所以才会出现长红棒啊。然后你看今天有没有在跌？大盘跌30点，世纪钢涨 1.81%， 这个就是你的投报率啊，脱离成本还赚钱了。但是如果昨天你听的消息是告诉你说我们再等等，我们再看看，等到重新预约了，喷上去了，可能已经是2-3层的空间了，这时候再去追价，风险太大。所以呢，昨天如果你听到这样的消息，请你再等等，或者昨天请你把股票卖掉的投资朋友，你会变成这样。但是就是代表什么意思？你不够冷静理性去思考盘面上一些变化，你不够冷静，所以你的操盘方式有一些很大的问题存在，或者是你是看了太多平面媒体或是分析，那些分析叫做同温层。同温层的分析绝对你不会讨人厌，你一定会接受，因为它跟你想的是一样的。可是投资朋友去想一想，如果每个人都跟你想的一样的话，你当然是觉得很安慰、很欣慰。同温层，不管你是赚钱还是赔钱，做多还是放空，你当然会觉得很好。可是真的能帮助你口袋赚到钱吗？可以帮助你的操作可以赚得到钱吗？不会的，赢家毕竟是少数的，不是活在你的同温层里面。我不是活在你的同温层里面。如果我是活在你同温层里面，投资朋友，你看，在 Line 8里面，我干嘛要先讲还没有发动的智慧音箱？我应该是讲上一周最热门的族群吧？最热门的族群应该是我讲的吧？没有，我不是活在你同温层里面。我在1月13号就在 Lite 上面跟您报告了智慧音箱，所以这两周在涨的是什么？涨的比较多的创新高是什么？大概就是智慧音箱的相关供应链。加入 Lite， 你是没有照，你不可能在我这边找到同温层的啦。
可是通常这样你才可能成为赢家，你才有可能成为市场上交易的霸主。加入 Light， 你可以避开什么？大多数人必须面对的窘境。你看到大盘的方向做错了，看错了，个股的方向也会做错，一步错，步步错。包含了个股，昨天跟你报告，昨天的刺激刚开盘是这样，开这么低啊，震，没有开跌停啊。然后10:30到11:00连线的时候，还是拉了一段上去，再震，缓步再垫高。今天在顺势开平一盘以上，顺势再垫高。所以我在告诉你，什么叫合理交易动作，就是偏多操作吧。好的买点出现，你还不下手，那就可惜了。昨天有买的，今天都赚钱；昨天有买的，当天就赚钱了，今天继续赚。这就是不是活在同温层里面的人，才有办法赚得到钱。大盘也是啊，你看哦，大盘涨很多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哦，这一阵子发生什么事情啊？1月9号这一根长红棒，我把大家的回忆啊拉回1月9号那一天出现什么利空？矽晶圆，大陆厂商开出来，矽晶圆的报价恐下跌，包含了什么会受到影响？包含了环球金会受到影响，各位投资朋友看到没有？环球金没有破底哦，即便现在整理都没有破底，也没有当天没有因为那个利空跳空下跌哦，长黑带量没有稳住，隔天还涨，再隔天还在创新高。大盘那时候1月9号的利空叫做矽晶圆报价，大陆产能开出来，供需失衡，再来。1月15号的利空是什么？记忆体库存太高，所以呢，很抱歉，记忆体这个产业呢趋势往下。还长红棒利空加权指数还是长红棒你看哦，结果嘞，万红有没有破前低跳空开低走低？没有，没有破前低。反而还收长红棒，收红，然后创了新高之后，在高档去做一个整理。1月17号，台积电法说不如预期，大盘有直接跳空往下开低走低带量吗？没有，还收小红啊。台积电。如果你今天回头来看，这一段都有利空，可是股价、大盘相对的强势，你懂得看盘，就可以看到一些的不一样的东西啊。这就是非常重要。你看我的节目，我不是随便跟你说说的。这个解盘半个小时，其实我是很认真的去准备的。我是很认真的准备，包含了盘后节目都很认真的去准备，因为我想要告诉你一个正确的交易观念。你不见得会认同我，可是我一定要提醒你，要了解一件事情：大方向如果看错，很多个股你是被嘎上去的，你个股也看错，你不可能大方向看空。然后个股去偏多，或是大方向偏多，然后个股去放空，那些都不是一个很好的交易策略、交易方式啊。所以呢，看得懂行情路况，再谈操作。那如果看懂行情路况，你不受的会员，你要怎么看行情路况？你的选项有一个，加入 Line ID， 两个方式，加入 Line ID， 这是第一个嘛。第二个，不用加入 LINE ID 这么麻烦，直接是 QR Code 扫一扫，你就可以知道大盘的方向了。不要变成这样的人，真的。2019年变数也很多，不要变成这样的人。每一个拐点，我都会提前跟你报告。最后，我跟投资朋友说，交易不在于技术层面多好，虽然我的技术一直在进化，
我看的所有的变数啊，每个拐点都讲近期的，过去讲太多了，讲近期的，谁会告诉你区间整理、下幅整理，然后会走阳？这些都不是你的量价关系指标可以看得出来的。我的技术层面已经进化情况之下呢，我还是告诉你另外一个叫很重要叫心理素质交易心法，做对的事情，做对的事情，你未来就放心交给未来，不要去想太多。相对的，在股票市场一样，你做对的交易，未来就放心交给未来吧。这非常重要，赢家总是少数的。未来行情路况，我再重申，请你抱股过年。我很早前就这样跟你讲了，偏多操作，你才有可能成为股市上交易的霸主。我是高维旭，祝大家操作顺利，获利满满。我们明天见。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为投资人打造全新的台股直播室，超强名师阵容，直播现场即问即答，盘中及时为您解答。四月起，每天早上9点开始，敬请锁定运通财经台台股直播室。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，帮助您不再望股兴叹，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那个速拨02-8773-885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02-8773-8859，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，帮助您不再望股兴叹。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那个速拨02-8773-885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02-8773-8859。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，帮助您不再望股兴叹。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那个速拨02-8773-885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02-8773-8859。纳税者权利保护法于106年12月28日实施，基本生活费不课税。107